在去年2013年的年底下了一道风水绝杀令。这一道绝杀令是什么呢？是说香港跟台湾的风水书籍绝对不准在中国大陆的书局上架。你有没有觉得很奇怪？风水书为什么不能在中国大陆的书局上架呢？因为最重要就在于说，台湾的风水书里面呢，其实关系到一些重要的关系点，而这些点会影响到中国大陆的中南海，所以呢，这些书籍全部变成了禁书。禁书，我手上就有2本啦。哎呦，风水书啦，农民历。拜托，农民历过年大家本来都要翻的啊，我跟各位讲，怎么可以变成禁书呢？不是因为书是红的，所以我就说它很红哦，是它真的现在很火也很红。但是我指的是在大陆，为什么？因为现在这样的风水书有时候就是这样，你越禁它就越火，它就越红。但为什么要禁？不就看个风水而已吗？因为共产党的中心思想本来就是破四旧，他们是不迷信的。再加上现在的新任领导人习近平发现，他们现在中共的民间越来越迷信，他一看这样一发不可收拾啊！你们怎么能够像画面中这样子，每天都参考农民历，什么宜嫁娶，宜怎样宜怎样，又不宜怎么样？你这不对啊，这是5000年来这中国人的一个传统，怎么可以不参考呢？好，那没办法，现在人家破四旧的中心思想，因此呢，因为他这样子禁，所以现在呢，中国大陆最常见的一句问候语就是。你那儿有没有农民历？有没有风水书？来一本吧。当成一个什么炙手可热的贺礼呀。但是一定要偷偷来，要不然会被抓呀。对，结果呢，人家现在香港啊，光是这种风水书跟农民历销量暴增20%，买的人是谁？谁？当然不是你，是陆客。等一下，陆客跑到香港为了买风水书，是带回中国大陆去。对啊，而且是最好的贺礼哦。原来是变贺礼了。妙的是什么？妙的是说，你会发现这些中共的这些领导与官员啊，他们一方面右手打击迷信，左手却超级迷信。那他们看不看？他们不但看，而且还看到了自家的住宅跟他们办公的宅院来了。对呀，我现在今年除夕不放假，是除夕不放假，因为除夕等于除夕嘛。来，那只是随便说说的哦。是，好，我跟各位讲啊，你看这是他们的公家机关，前面怎么放了一个金球，上面还写国土资源，是吧？对呀，我告诉你哦，现在很流行用什么大理石、花岗石，或者是用金色物质的，就水塔。水塔，对，不是，再猜，不是水塔，你猜不到了啊，因为你没有那么迷信嘛。我告诉你，它叫做风水球啊，它象征的很简单，金色象征。我还以为是中南部那个屋顶上水塔，不都是这种黄色的吗？我告诉各位，不是。在大陆就不是，它金色象征什么？财嘛，财。对，圆呢？哎呀，圆融嘛。所以你就是不懂这门道啊！不是，财跟圆就是财源滚滚嘛，是吧？财源滚滚。对，你看人家就信，怎么这么迷信啊？那是什么？一样也是他们的这些公家机关的门口就放了2个石狮子，管它是南狮、北狮、西洋狮，什么狮全部到齐呀。为什么？因为石狮子可以避煞气。他们可能会觉得，那这岂不就又是迷信了？谁都不希望后来这个当官的时候被抓进去，然后对不对？好，再来，这个是河北县委大院，你看门口放了这个好大的一个，这叫什么呢？风水石。这个风水石你别小看，这不是一般只是刻个字在上面，而是风水石。对，都100来万台币的。什么这么贵啊？和谐临线，哇，这样一放的话呢，一样可以镇宅化煞。好，讲到这边，你知道吗？真正帮他们做这些风水布局的，很多都是港台那些知名的算命师、风水师、等一下，参与师。等一下，不是中国大陆自己的，而是港台过去的。他们非常港台过去可以帮他们布局这些事情。来，你看这个就更这个造型就更厉害了。哎呦，它前面放了一个飞机，怎么飞机一飞冲天啊？对，然后这个是日月造型的，对不对？对，花坛。我告诉你，这象征是什么？就是当官的会飞黄腾达，一飞冲天呐！而且呢，与日夜同辉。哇，你看这设计者好，都是这些港台的高人呐。而且我跟你讲哦，现在啊，他们中共那边啊，为了要能够把这些高人请到他们那边去帮他们看风水、算命，是包吃包住包机票，什么都包，全包啊！而且一定会给你一个非常不错的费用。跟你台湾会有一个更大的红包，没有？其实红包数字都一样。比如说你在台湾看1万，他去那边也是1万，但人家那边是人民币计价，不就等于等一下那就5倍嘞，是不是？还有哦，现在啊，你知道在中共那边高阶领导人他们之间送的礼物，最好的礼物是什么吗？什么礼物啊？哎呀，领导，我送你一个礼物，这个礼物啊就是
我找了一位高人，从台湾跟香港来的，要来帮你看风水，帮你批八字、算流年的啊。这样子的话，我就可以继续官运亨通，财源滚滚而来了。然后我就跟着也财源滚滚。好，这样的风气一旦再下去，你说现在中共的最高领导人，他是不是应该要力挽狂澜？因为你知道现在这些算命的、看风水的神准呐、我马上就来讲神准吗？两岸有那么准吗？有两岸三地的风水绝学，一个就是铁板，一个摸骨，还有一个就是柳瞎子啦。柳瞎子有多准？我马上来讲。画面中你看到这个原名本名叫柳德南。好，他每次算命的时候头上都会绑一个红色的一个毛巾，像帽子一样。他呢，虽然他瞎了，所以他叫做扯眉心，可是啊。他当时在算的时候，可以说是找他算的人人山人海，常常都跑到2楼，甚至有人要去住宿啊！啊，真的啊！我举几个很准的例子，这么夯啊！虽然他前阵子去世了，但是他之前的一些丰功伟业，我讲给你听。比方说呢，曾经有一位黄先生去找他算命，结果呢，他算命是这样，你只要跟他讲你的生辰八字就可以了。他就一听到黄先生的生辰八字之后，他就马上对着黄先生讲，你小时候有溺过水哦。就黄先生心里想，这个事情只有我自己知道，你怎么会知道啊？他怎么会知道？他果然小时候真的他真的能知道啊！好了，另外啊，扯眉心柳德南这位柳瞎子啊，他还会在算命的帮你批流年的时候准备一台录音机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他会录下他告诉你的这些算命的话，然后呢让你带回去。就画面中你看到没有？他还摆在椅子上，就是这台录音机，对，柳瞎子在用的录音机。好，我现在来模拟他怎么算呢？这位先生啊，你1岁怎样，2岁怎样，3岁怎样，然后到了80岁怎样之后，他就突然停止不讲话了，然后就开始笑笑的看着你，你就要有个心理准备，什么事？代表你80岁你就会上天堂。什么？对，你就是要有一个他有准到这种程度，是算了50多万人啊。还有，他曾经跟有个女客人讲，他说：“哎呀，这位郎 K 啊，你跟我的孙子有缘。”结果这个女客人真的就跟他孙子谈恋爱，一直谈恋爱到现在为止哦。还有，但是这个扯眉先呢，这个柳先生呢，他从来不替自己的家人算命，因为他不希望知道自己家人的一个阳寿是多长。你看，好多人在他家排队，你干嘛排得满满的都是人呢？他的妻子比他还早去世，可是当初他就没有算他妻子什么时候会去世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如果他先知道他妻子什么时候会去世，那他不是会很伤心吗？所以他有个原则，就是坚决不帮亲人算命。柳瞎子他真的是神算的，我们注意哦，他曾经帮8位元首相过命，但是很重要的是，连越南的总统都跑来台湾找他算命呢。但柳瞎子他用双眼换的是什么？神算，但他的神机究竟有多神呢？是这个柳相士啊，这个扯眉仙呢，他其实非常非常有名，有名到日本的旅游节目还跨海来现场访问他，还连日本节目都来了。但这个对他来讲都不是他觉得都不算什么。为什么？他其实一辈子最骄傲的地方是什么？他帮过8位国家元首算过命。那有一次啊，他自己讲，他有一次就是，突然之间2个总统府侍从官来，开着吉普车来了。来就说，柳先生，我们有件事情要拜托你一下，请你跟我们走一趟。然后说总统府派人来，这个听起来怪怪的，对不对？可能只有我是犯了罪吗，还是怎么样？就他就没办法，也只好上了吉普车。上吉普车之后，一路开到日月潭。开到日月潭呢，你知道蒋公在那边有个行馆啊，对，然后就他一去摸那个一摸，啊，原来是蒋介石蒋总统。就蒋总统找他算命啊？对啊，真的吗？是，听说到蒋总统给他的算命费是1000块。好，当时对1000块已经不小了，对不对？然后后来蒋经国也找他算命，蒋经国还找他不止算1次，算2次哦。等一下，蒋经国还找他算了2次啊？蒋经国呢，一次是直接到他家，就直接到他那个命相馆那边去找他；另外一次呢，是他可能觉得太惹眼，就选了民雄分局，叫这个柳相士呢到民雄分局去帮他算。那蒋经国算1次给他3000块，其实更多了。那实际上谁给的更多呢？谁？蒋宋美龄给更多。等一下，连蒋宋美龄对，都给他算过。蒋宋美龄也找他算过，他给他一次就给他6000块。但给最多的还不是蒋宋美龄，不是蒋宋美龄是谁啊？是南韩总统，南韩总统就是给他2万。等一下，连南韩总统都来了。其实连奥地利总统他都算过。奥地利总统也来过。对，但是呢，他可以算到国外去嘞。是啊，都人家跑来，居然全世界都知道。那但是其实呢，也还不止这些，包括李登辉总统也找他算过。李登辉总统去的那次比较夸张一点，因为听说当时民雄整个封街，为了李登辉，对，为了李登辉找柳相士算命，结果居然封街了。是，他还特别去，那太高调了吧？是，这非常高调。但是当时你知道李登辉总统当时很得民心嘛，所以也就无所谓。但是有一个人就比较奇特了，这个人不是他在总统在任的时候去找他算，这个叫陈水扁。陈水扁总统呢，他小的时候才4岁的时候，他们家不是很穷吗？很穷，他爸就搭车从关田搭车跑到嘉义民雄去找这个柳相士。
结果呢，这柳巷市一算，你将来会当总统哦。哎呦，你知道，当时所有人都认为一些青菜公公，他家穷的那个样，甲级贫户，怎么可能当总统？务农的怎么可能？所以当时这个话传出去之后，其实关田那边人都觉得这根本不可能，这个人大概乱算错了吧？所以大家都认为柳巷市根本是在胡说八道了嘛。结果没想到，40几年之后，这个真的成真了。我们陈水扁总统不是50岁当总统吗？对呀，对啊，所以你看，他还是真的很灵。所以一个本来是一个笑话，后来变成一个美谈。那问题是，让他这一辈子觉得最惊险是哪一次呢？是阮文绍。阮文绍是前越南总统。对，越南总统也来啊。是他来哦，他来的时候还蛮神秘兮兮哦，特别偷偷跑到嘉义民雄来找他算。算的时候呢，他算完，他也没什么，他就帮他批命嘛，大概跟他讲了一些东西。讲完之后没过多久，国安单位派人来找他，他就讲，你知道他问他什么吗？问了什么？阮文绍到底叫你帮他问什么事情？那你是怎么回答他的？你全部都要交代清楚。所以国安局想要知道。对，当然想要知道，因为这个是事关台湾跟越南之间的关系，还有这个阮文绍他下一步要怎么走。这个对我们来讲，国防情报机密是非常重要，所以他一定要知道这些事情。那他算了这么多总统，我们就觉得奇怪，他到底为什么会这么有这种能力呢？我们不觉得很奇怪？是啊，因为其实他不是天生的瞎子，他不是生下来就瞎子。所以你一说他是后天的因素造成变瞎子了，因为他其实小的时候是看得见东西的，而且他小的时候就跟一般年轻人没有什么两样，也是一个很快乐的年轻人。但到他14岁那一年，你知道他放学回家就跟一票同学啊朋友这样一直走过来，就走到路边的时候，突然发现有一个小女孩的尸体在路边啊。但是当时当时的人见怪不怪，为什么？因为当时是战乱时期，24世纪大战的时候，其实常常会有人被炸弹炸死啊，或者是遭遇什么意外啊。所以大家看到很多小孩子也不管啊，反正死人大家也不想碰，就都跑光了。所以他觉得这个小女孩曝尸荒野实在是很可怜，所以他就非常好心，他就去，当场就挖了洞，然后就把这个小女孩埋了，帮她做了埋葬。他埋葬他本来也是顺手嘛，也没有想那么多，回家晚上就一样吃饭睡觉，晚上突然就做梦。梦到这个小女孩来找他，这条小女孩说：“我非常谢谢你帮助我，因为如果没有你的话，我可能真的要曝尸荒野。那我为了感谢你呢，我想要给你一种本领，让你将来能够赚大钱。但是，你要赚大钱，唯一你要损失的就是你的视力就要损失掉，以后你就会看不见。他当时只是做梦，对不对？前面没想那么多，做梦你知道稀奇古怪的事，很多都会莫名其妙梦到嘛，他也不以为意。可是第二天早上一起来呢，他突然觉得两眼剧痛。眼睛开始很痛。等一下，才睡个觉起来做了个梦，眼睛第二天就开始痛了。对，开始痛，然后慢慢他就看不见。等一下，并不是因为外力造成的看不见，而是因为这样的梦之后就变成看不见了。就是这样莫名其妙就看不见。那他等于失去了视力了。对，他失去了双眼了。是失去了视力，可是问题是，他从此以后就得到了这个算命的能力，所以他就得到了神算了。那实际上根据就是我们一般民俗的这种说法，这其实叫做耳报法。也就是说，柳巷市虽然它叫巷市，可是它本身其实它并不会算命，你知道吗？它实际上是旁边有鬼神在旁边。比如说你来找我算命，实际上我本身是没有这个能力去算命，但是我只要旁边有鬼神，一看到你就知道你的过去未来，然后这鬼神就在旁边，这叫耳报法，就在旁边偷偷跟你讲说，这个人怎么样，所以你就料事如神了，就马上知道。所以他其实就是利用，其实是鬼神在帮他算命，他本身自己并不会算命，那他就因为这样成为一代相师。然后你看这么多总统都去找他算命，那我们就知道这个其实这就是一种因果报应。那当然这都是传说，大家相不相信？就我觉得各位观众自己去判断。台湾神算南北都有，南民雄是这柳瞎子，北呢是关西的摸骨。那这位关西摸骨，他究竟有多神呢？好，你知道吗？关西摸骨，我跟你讲，这个是已经流传非常久，60年的神算了。你说怎么样？怎么个神法了？我跟你讲，他帮谁算过？他帮小蒋算过了啊！什么？我告诉你，他帮蒋你相信算过？蒋经国总统算过命吗？你要相信吗？我告诉你，这是真实故事。其实徐新杰有一句说关西神算摸骨，徐新杰老先生他已经过世了4年，可是这段奇遇到现在还是口耳相传。我跟你讲，就在很多年前，有一天小蒋车队经过关西的时候，你知道突然前面关西当时是个小地方啊，就一堆人挤在市集上面。那小蒋就说：“问随扈啊，怎么回事啊？前面怎么那么多人啊？办庙会吗？没有啊。”结果他说：“那个随扈战战兢兢的说什么？
前面有个算命的，神准啊。哦，真的吗？对，然后小蒋听完了哈，我跟你讲，在那个年代哈，你讲这种东西哈，是不是冠上怪力乱神的？对啊，而且你想想看，群众在那边聚会，那时候又是戒严时期耶，有蛊惑之罪的，你知道？对呀，小蒋一句话没讲，走，我们走，就离开了。但是他把这件事情记在心上。后来过一阵子以后，同样他还是一样经过了关系。这一次我告诉你，没带那么多侍卫了，轻车简从，而且我告诉你就直往徐新杰的那个算命馆过去。而且我告诉你哦，完全不要随扈多讲话，大家都知道他要去干嘛，但是都战战兢兢，不知道小蒋有什么反应。你知道？你看大家看哈，你看星期1、2于台北休假，联络电话等等，哎呦，关西镇东海堂相师徐新杰敬上，你就晓得说，哎呦，他要休假都要到公告的地步了，你知道吗？所以你还要先打探他的行程。就小蒋一下车进去以后，坐定以后，然后叫随扈，随扈来问，他不讲话，结果随扈一问，然后他就把小蒋的手拿过来，然后一摸，你知道吗？徐新杰一摸到小蒋的手，突然坐着以后，马上站起来，退2步，鞠躬。原来是贵人驾到，有失怠慢呐！但你怎么知道我是谁？他摸骨头怎么就会知道他是贵人？他一摸他的手掌的骨头，就知道此人为富贵之人。好，我告诉你，当时小蒋他的身份是什么？是行政院长，都还没当到总统嘞。所以你就晓得说，他一摸就知道对方是谁。当时没有认出小蒋是行政院长，他没有认出来。但是他就讲你是一个富贵之人，你将来有很大的作为。然后呢，小蒋就把所有的侍卫通通支开，把徐新杰他2个人一起到房间去促膝长谈，到底谈了些什么？我告诉你，这是世纪之谜。不过小蒋被徐新杰，也就是关西神算摸骨算过，这是千真万确的事情。好，再来，你说徐新杰到底有多准呢？高玉树大家总知道吧？台北市的第2任市长，对，他什么时候当市长的？1954年。好，我跟你讲，高玉树他当时要参选台北市第2任市长的时候，我跟你讲，你1954年才国民政府才来台湾5年而已，对，戒严时代啊。你没有国民党籍，你当然选不上，对不对？他当时以无党籍来参选的时候，高玉树也是台湾的世家啊，他拼了嘛。但是他在之前，他就先去找了徐新杰算。徐新杰一摸他的手掌，说3个字：你会赢。你虽然不是国民党，你也会赢。哇，高玉树信心大增，果然，最后开票结果，你知道高玉树赢了多少吗？1万多票，不是很多，但是赢了，打败国民党。在那个时代怎么可能呢？所以我就跟你讲说，徐新杰他真的是有通灵之力。神算摸骨在那关西传给了儿子徐新杰，但是呢，我们注意，徐新杰有个弟子，他叫做陈龙天。但陈龙天在哪里呢？新竹湖口。现在啊，许多政界人士都是趋之若鹜，前往陈龙天那里去摸骨呢。听说他很神哦，社长。对，你刚才有没有注意到，从柳瞎子到徐新杰，眼睛都不是很方便的，视力都不好，对，视力都不好。对呀，其实我们要注意，陈龙天这个人也是一样，你看他的眼睛，真的吗？对他眼睛几乎也是快看不见的一个人了，也是视力不好。对，所以这种摸骨神算，所谓神算的人，好像眼睛都会付出，他们好像都会有一个缺失在那边哦。对。那这个陈龙天，大家讲说他可能应该是那个刚才讲徐新杰的那个弟子。有一种讲法说他是他的弟子，那他多省了，当时很多政界人物也都会找他。我们知道那个连芳仪，连芳仪找过他好几次。也去找过他。对，有一次有一种讲法说，那个连惠欣请吃饭，要请陈龙天吃饭，连芳仪还特别去接陈龙天一起到场了。那还有很多政治人物，我们知道了，徐信良啦、吴乃仁啦，以前的彰化县县长阮刚猛啦，都曾经找他，结果直断过。蓝的、绿的，全部都会去找他，多到齐。所以政界人士大家全部都会去找他。对，那当时你知道他有2个比较传颂人口的一个案例哈，那个吴乃仁当时在看他的时候，他骨一摸跟吴乃仁讲说，你生命中会有2个贵人，就2只老虎。吴乃仁一算，
我太太算老虎啊，贵人就是他那一个，那还有一个是谁？他不知道，乌兰根不知道。那乌兰人是到什么时候才知道？他到2000年总统选举的时候，他帮阿扁胡选嘛，胡选，结果阿扁选上了。选上以后，他的官运也扶摇直上啊，台糖董事长啊，证交所那个董事长啊，一路上来。后来他才知道阿扁也是属老虎呢，生肖属虎，所以他说他生命中2个老虎嘛，2只老虎，一个是他老婆，一个是阿扁。那乌兰人对外其实他都不活的，有的政界人物去看命算命，好像很怕人家知道。乌兰人经常公开在讲，所以这陈荣天他很推崇了。那另外有一个那个铁口直断的是，刚才讲彰化县长这个阮刚猛，我们这在民国82年，他在选举的时候，彰化选举，他对手是谁？周清义嘛。周清义当时已经是等于彰化县做了一任县长，在寻求连任，有县任优势啊，而且。彰化县当时选举是民国70年以后，都是一直到82年，有12年时间都是民进党执政啊。对，所以国民党根本没有把握会赢那时候。而且阮光猛他那时候只是个法官，那他去看这个陈荣天的时候，陈荣天跟他讲说：“你会当县长。”他莫名其妙，国民党连提名谁都还没有决定呢、啊，你怎么说我会当县长？但是他摸了骨之后，他马上就已经说他会当县长了，就跟他说他会当县长。结果这么的铁口直断、啊。对。他去看了以后，大概1个多月，国民党提名公布了，本来不是他后来换了成阮刚猛，一个比较新鲜的一个法官出来，结果他就觉得，怎么真的讲得很对啊？他又去看了一次，陈荣天还是跟他讲说，你就是县长，就是你没有错。结果那一场选战真的很神奇，一个寻求连任的优势的一个周清义，居然败在他手上，而且在选战过程里面，那当时民进党的那个县党部主委。还倒戈相靠，倒戈来靠，所以他当后来选上了以后，他一直很推崇这个陈荣天，这是他比较有名的陈荣天的一个铁口直断的个案了。那另外我们讲说政界人物，除了现代这些那个官场的人呐、其实中国很多官场人物都喜欢算命。刚才讲两岸都一样，我这边有本书叫什么？叫《民国官场的神鬼传奇》，这个其实就是什么？民国以来的这个所谓官场的一些比较喜欢算命的一些事情，求神问卜的一些事情。那里面特别提到谁？提到蒋介石，他用了很大篇幅提到蒋介石。蒋介石在1927跟宋美龄结婚以前，他其实也很喜欢算命啊，所以蒋介石他也很相信算命的。对，他里面提到一个个案，他其实提了很多个案了，提到特别一个个案是1926年，他当时在南昌跟谁打仗？跟那个大军阀孙传芳打仗。打仗之前呢，他到南昌以后，后来他找那个白崇禧跟在他身边嘛，两个到南昌的一个山上的一间小庙，然后小庙两个穿便服就进去。进去的时候，那个老和尚看他远远过来，老和尚就笑，心里有数，说贵人来了，就引到他们大厅，然后说你是不是要抽根签？来看看你未来怎么样？结果蒋介石就抽了一签，抽了哪一签？当时那个庙是拜那个关帝君的，那个关羽呢，关帝君。结果抽了这个第40卦，这个40卦你注意看，蒋介石当时正在打仗呢。他第二句是什么？提防偷营劫债人，你不要人家偷营劫债啦。啊，但这一卦在他们解释是属于中平卦，你如果小心谨慎走好的话，它会化险为夷。就蒋介石回去以后，你知道他们从这个庙回到他的司令部，当时司令部在牛行车站，南昌那个牛行车站。他回去以后已经傍晚了，天已经快暗了。蒋介石很信这一套，他就叫白崇禧说：“你马上调两团的兵力过来加强防卫。本来只有两个卫队在那边而已，他要加强防卫。白崇禧去调那2团过来，但这2团还在路上，因为是已经傍晚了嘛，还要再调动。调动的时间。”当时晚上部队还在行进一半的时候，那个孙传芳的一个师长叫卢湘亭，已经带了1团的兵力从地道里面打上来了，偷营劫债，真的是这样的。趁夜黑风高之时，对，上来打。本来当时司令部的2个卫队，你看当时蒋介石旁边的一个副队长跟那个白崇禧的一个侍卫长，当时被手榴弹炸死了，表示战况很惨烈呀。对，那当时卫队守不住，挡不住。后来白崇禧调了那2个团的兵力啊，及时赶到，才把那个卢湘亭那个师长他们底下有1000多人俘虏，还解救了蒋介石他们。所以蒋介石后来一直在讲说他这个庙的签啊真准，
所以后来就编入这一本民国官场神鬼传奇这本书里面，它有很多的这种神奇的个案。这蒙古神算真是了不得，许多政界人士这么的相信。但是铁板神算呢？台湾有一个铁板神算哦，他只要一个算盘、一本书，再加上你给他3分钟，他就可以把你的一生全部告诉你。3分钟算一生，不可思议吧？这个人是谁？他就是铁板神算触控上的这一位，他叫做董木杰。好，他在香港非常有名。我们刚才讲了嘛，现在中国大陆很哈港台，台湾讲完了，我们来讲讲香港好不好？我跟各位讲哦，很多这个两岸3地的政要或者是艺人，到了香港都会去找他，都要找他的。盛况买几雷哦。那你知道吗？他因为灵验到不行，所以有个绰号叫做董半仙啊。那到底怎么算？我先来介绍游戏规则，好不好？他很简单，就会先说：“先生，你的生辰八字是什么？给我。”给我之后呢，他就会用他前面放了一把算盘，开始就是这个算盘。对，就这个算盘。哦，原来靠个算盘就可以算命了。对，他就开始打出来会什么一个数字嘛。好，另外他还放了12本书，这12本书里头啊，总共有12000条的句子。那他算好这个数字之后，他就会去找每一个句子上面都有编号，有没有看到？我举例，比方说呢，他算出来的这个命是第5本的第105条的那个句子，那就是5105，你就找5105就对了。啊，所以呢，这12本书就成为问命者的命书哦。原来就是这些书再加上一个算盘。是，好，那他靠这样的算法到底有多神？我马上就来揭晓了。曾经大家知道倪震他老爸就是倪匡，他是一个科幻小说家，他也跑去找了董木杰。结果呢，他当时啊，董木杰问完他生辰八字之后，他立刻就跟倪匡讲说：“你本来有8个兄弟姐妹。”结果这个倪匡心里想，是乱讲，我明明就只有7个兄弟姐妹，怎么会有8个？第8个呢？所以呢，他让心里想说，这董木杰是不是不太准啊？可是人家都说他准啊，所以他回去之后就半信半疑，把他当成一个非常重要的心事。后来看到他妈妈就问妈，哦，算命说我有8个兄弟姐妹了，可是我只有7个了啊。结果他妈就讲说，好准哦，你真的是还有一个，真有8个，还有一个在哪？早夭的弟弟呀！哦，对，所以呢，原来连这个他都算得出来哦。所以当时倪匡啊，他就觉得说，哦，这真的是宁可信其有，不可信其无。另外呢，在香港有一个很有名的这个漫画家，叫做马荣成。我们晓得《风云》就是他画的嘛，是不是？可是其实他在22岁的时候呢，他当时啊，工作有点彷徨，所以你现在看到他的这个功成名就，都是彷徨之后才开始有成就的哦。我们晓得《风云》里头，他的这个揭开这个漫画的一个序幕的一个最有名的一句话就是什么？金陵岂是池中物，一遇风云变化龙。风云，原来里头的2个男主角风和云，就是我们讲的这个聂风还有步惊云，就是这样来的哦。好，那到底他跟铁板神算之间的一个缘分是什么呢？话说他那时候很彷徨嘛，他就去找那个铁板神算，结果铁板神算呢就告诉他，他说你呢这个父母生肖是这个还有那个，结果这个马荣成心想，你又不认识我父母，你怎么知道他生肖是什么？另外呢，他还讲说你还有个早夭的哥哥，还有你父亲在4岁的时候就已经不幸去世了，全都命中，所以马荣成觉得说你有够准的啦。好，所以当时啊这个铁板神算就送了他这2句话，就是我们刚才讲命书里头弄出来的。原来这个居然是铁板神算送他的话呀！那你们发现这2句话在漫画里头有出现呢？我刚才讲了，这成为他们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序词嘛。还有一个就是，记不记得这里头漫画中有提到，当时天下第一神像，他叫做泥菩萨，他为雄霸披命。结果呢，他就讲了这2句话啊：金陵岂是池中物，一遇风云变化龙。然后呢，风就是后来郑伊健演的聂风，云就是郭富城演的步惊云，是不是？那当时铁板神算送他这2句话，其实等于隐含了另外一句话的意思。他等于就是要间接告诉马荣成，你将来就是会靠着风云一飞冲天，你不用再彷徨啦，你到时候会成为红遍全亚洲的知名漫画家，还有电影也改编，还有电玩也用他的，这么厉害啊！是不是？他居然这样算就算得出来了。所以电影中泥菩萨
就是谁的原型？铁板神算啦。好，此外我刚才讲的还有艺人嘛，刘嘉玲也去找过铁板神算，结果铁板神算跟他讲，刘嘉玲，他说：“哎呀，嘉玲啊，我告诉你哦，你一辈子会跟3只老虎吵不清了。怎样老虎，我只记得他们在动物园里面啊，怎么会跟老虎扯不清呢？是在唱儿歌吗？两只对啊老虎，两只老虎。怎么会啊结果好准呐、因为刘嘉玲这一生的情路，来3个人，许晋亨，还有郭董，还有一个就是梁朝伟。这3个人，你知道他跟许晋亨这位2代小开，曾经还论及婚嫁，后来呢，因为这个父母不喜欢刘嘉玲，所以就夭折了嘛，是不是？跟郭董牵手情嘛，是不是？梁朝伟那是他现任老公嘛。那为什么会是3只老虎嘞？因为这3个人都属虎啊，有准吗？有没有准？好，再来一个，另外就是林青霞了。她不是帮林青霞算铁板神算，是帮她的老公行李员。当时行李员也是问了她感情，结果铁板神算告诉她，邢先生，我告诉你啊，你的妻子必定是天仙美女下凡尘。行李员心里想，天仙美女，我问你，天仙美女在那个年代有谁？谁？2个嘛，对，2情2零2个零嘛，林青霞跟林凤娇，她就真的在感情路上就听了这句话，信心倍增，横冲直撞的，只要是美女她都敢追，竟然追到了当时我们全亚洲算是数1数2的大美女林青霞，这不也是铁板神算已经预先告知她的礼物了吗？哇，铁板神算这么厉害，你有没有想过，居然铁板神算能够算到如此这般？那台湾有谁去算过呢？友华他去算过，我们就来听听友华他怎么说啦。这个人叫做董木杰，然后那个时候他大概收费是1800港币，1800。然后我们开完座谈会，因为他上午是不看的，他看下午到傍晚，然后我们去的时候，我就看到这个老先生。这个老先生他是八字眉，他本身他八字眉，还有他那个头发，各位哈仔细看啊，都是竖起来的，竖起来的，好，竖起来，他没有刻意的抹油，那些都没有。好，那我讲我的故事。我们去了，在那边等了1个小时，他叫我进去，他门口大概有3个女助理。3个女助理就在那边，就弄了一个算盘。好，因为我们的生辰八字都已经递进去了，你知道他第一句话跟我讲怎么样？说什么他说：“张先生，你生辰八字不对啊？”他说：“你的生辰八字绝对不对。”我就说：“为什么？”我说：“我的身份证上面。”他说：“你身份证上面的不是你的生辰，不是你的阳历的不是你阳历的生辰。”你的意思是说，这个上面的生辰八字跟你出生时间是不对的？哎，不对的啊！他这一点他讲对了，讲对了，因为那个时候报户口的关系比较晚报，不是？那我家人托其他人去报，然后是不是写错了？那我不知道，但是他跟我讲的那个的确是我的生辰八字，这是第一件事情。第二件事情，他说你是不是8岁到30岁？好，8岁一次，30岁一次，出过车祸，然后伤在哪里？他都讲出来。等一下，他没跟你见过面，没有跟我见过面，他根本不认识你。那我根本不认识他。你也不认识他，但他却知道你哪里时候出过车祸。他说你8岁、30岁出过车祸，还有一次大难不死。那一次呢，我是吓了一大跳，因为那次我已经在智力报系，结果发生了空难事件，就是火焰山空难事件。3亿。然后那我就是在空难事件之前，那我是走在人行道上被摩托车撞。你知道神吧？神。他说你大难不死。好，讲完了这一些，他就用算盘，还有用这个叫做什么铁板神术的，他有12本书，就是放在前面，他就啪啪啪，他就开始写那个签诗，然后他就跟我讲，他说张先生，你54岁会报响大名，官非日多。官非呀，所谓官非的话，就是诉讼很多。他说你54岁会报响大名，结果果然54岁那一年就是扁歌，就是阿扁的那个国务机要费扁案发生。他说这个完了10年好运，但是你官非很多，
况且官非3年以内解决不了，果然2年8个月。我的官司17个官司，但他完全命中哎，你当时去的时候根本就是已经，他完全知道你的未来啦。对，他已经未来，结果你知不知道？他给我算到什么？你知道？他给我算到74，嗯，74。我说，你说我74到底是我会发生什么事还是怎么样？他笑而不答。他说等你过那个节你再说。他批黄山62、64都有批，63没批。然后黄山走的时候，那个音乐家兼导演就是《笑傲江湖》主题曲的谱曲者，你知不知道他63岁走的？63岁他给他留一个空，然后他的意思是说，批你到70岁大概是3种可能。第一个，你会遭遇一劫。那这个劫难过来，我们还是有缘。那第二个，或许你到了74岁，你就应该走了。还有第三个，他留空的意思是说，这个我就不方便讲，就是说那我是74岁留空，但意思就是说，对，他连人的生死时间他都可以算得出来，算得出来，这么神哦。结果呢，因为是电视公司的主管跟他交情很好嘛，他就说，哎呀，你就直接讲。他就笑而不答。他说这个东西不讲。但是事后我知道是凤飞飞，他的家人拿凤飞飞的生辰八字给他算，然后59岁那也是空白，59岁就没有签诗了。好，结果凤飞飞走的时候是59岁，还有孤老，我们现在知道他的自传里面说台海两岸呼风唤雨，其实孤老为什么相信他？并不是这件事，孤老相信他。他说：“你的意思是说，辜振甫也给他算过？对，给他算过，给他算过。他告诉辜振甫一句话，他说：人家动刀是一刀之苦，他说你的动刀是数刀之苦。结果果然，孤老一生当中开过至少5次以上的刀。人家是1刀之苦，他是5刀之苦。那换句话说。”董木杰，就我跟他的接触，他会先讲3件事，他断定了以后，他才会帮你算。如果呢你不相信，他就不算。所以他也亲口跟我说，他是逍遥子门人，师兄弟总共是有6个。但是我们也问过他，你有没有算过自己？他说有，但是保密。这个就是我碰到的董木杰。原来呀，香港的这位神算，他的算法还真是不一样。但我们注意哦，神算虽然可以帮你算吉凶，但你还是要特别注意交通上面的安全，因为台北最近并不平静哦。休息一下，来告诉你。